首先欢迎米杰师傅。哎，他就是慈勋。曹猛啊，在他后面呢是上甲线，嘴后面呢是发线。发线，我这边用的是慈勋。他看起来好像石头一样的，但是呢，他的壳相当薄。嗯，薄薄了。来了，我们带来第一道菜，菜名叫做慈勋蟹黄鲜味丝瓜面。好，五分钟而已是吧？是。继续开始，还有喂，好，五分。他这边要炒蟹黄，所以还有很多的备料已经完了，这柳泉鸡，没有柳泉鸡啊，高汤啦，高汤，鸡高汤，柳泉鸡高汤，姜，姜末，放一点姜末。大佬，你站那么近看不清楚，这个是红萝卜，这是红萝卜，红萝卜，我还以为是蟹软。这边是鸡高汤啊，不是柳泉鸡，不是柳泉鸡，对，不要误会了，这边有先处理过了，今年的慈勋比较大只一点，这个其实它照理讲是三种蟹里面最个子最小的哦，对，然后它外观就是看起来就像石头，但是它好吃的话，其实是不是很好切呢？甜，是的，甜，很好切。所以慈勋最大可能大概就是一敲就剥掉了，有没有？这个尺寸吗？嗯，还可以，壳是薄的，稍微大一点，那就变极品。我每次觉得自己。吃蟹的时候会浪费，那里面好像很多肉。啊，我每次都觉得说吃蟹的时候蛮浪费的，因为那个肉里面很多啊。你是咸金兵啊你？我开心嘛啊，很久没有上综艺节目。维明哥在这个时候你应该要看不下去的。很屌。你要说些什么？嗯，我没有，我说的没，我说的不是没有语助词很难模仿，对不对？很屌，很像蟹黄。我刚以为是蟹软在里面。实际上是萝卜泥，对，萝卜泥再加咸蛋黄，等于是海鲜面了。对，没错。好，那接着这边的话，我就展现刀工的时候了。西瓜，西瓜把它切下去。哇哇，切的哇！除了讲广东腔之外，曹猛该怎么模仿？应该跳舞吧？曹猛的衣服不会穿这么多哎。曹猛也会有感冒的时候。我说到了，生病了。哦，加了一个，不吝啬放下去了。你把它搞成痛风汤了，那个。都鲜味的来源啊！哇，很棒了，你的西瓜面，粗细都不一样。什么时候有西瓜在里面了？西瓜，西瓜，我没看到西瓜。西路口的西。西路口啊。西瓜跟丝瓜，广东话太厉害了。哎，老那个系西瓜喎，西瓜喎，呢个系丝瓜喎，哦，西瓜，烤不到啦，西边，系咪？黄河大道西啊，黄河大道东啊，西瓜，黄河大道西，黄河大道啊，黄河大道东啊，系啊，倒数最后一分钟。西瓜好啊！你看看，你都备料好了，还来不及了。你看看多厉害！因为西瓜太多了。澎湖的角瓜也可以这样子切吗？也可以，可是它不是五。你那些他不要了。要啊！还要利用啊！钓一只花枝出来，还是这个还是活的，不要紧张啊！这偷吃了，因为西这鸡剩下来不及了。哇！五加米，来不及。五加米，5加米5啊！我鸡在帮你报时。把螃蟹挑出来。对，没错。再等一下啦，唔好意思，唔好意思，唔好意思啊！让我送打回家。香港尖沙咀工人深深色龙捞七八你在做什么？你有尝试的说广东话吗？我尝试的说了一下，快啲啊！可以的，哎，说完时间剩下6秒钟了，软绵绵的感觉啊！哎，再来就是组装，哇，完全没有淀粉诶！天啊，对，完全没有淀粉，你的丝瓜汤没有用。汤会用吗？不会，因为我就是用它去煮那个丝瓜，让它的甜度更甜。好，先，所以它这个丝瓜的鲜味满满的那个，完全的。这个丝瓜面呢，这微的薄薄的、鲜鲜的、满满的那种，
你知道？吃花面酱好好吃，非常好吃，鲜美啊！它这个每一个螃蟹的味道、口感、熟度都是阿妈毛了。你看多肥，你看都是肉，满满满满都是肉。你看那个西瓜面没有人吃啊？有，满满的鲜，然后水分，就是它整个高汤的水分的那个鲜味都煨到那个丝瓜里面了。哇，真的还好美哦！哦，今年的那个时鲟超甜，好甜，好甜哦。那种咸中带甜哦，很舒服。哎，我怎么会跟到你们两个？好好喝。你不要坚持，你在模仿曹猛就可以在另外一队了。七喜盐啊，真七喜盐啊，这个真好吃的，这个咸蛋黄。今年的时鲟真的很好吃。嗯。那这个上种螃蟹带回去是用一样的方式处理它吗？今天的奖品是，你怎么会想那么多事？我们会带回去的。七喜盐啊，那大概是我们吃的那些红鲟螃蟹甜度的大概起码三倍到四倍。哇，咁甜哦！咁甜咁甜，哦，好美啊！来拍手，谢谢。